可能日本人做梦都没有想到，他们这辈子最终的归宿竟然掌握在中国人的手中。就连前日本首相安倍晋三的葬礼都是中国人一手操办的。更让日本人感觉细思极恐的是，中国有一个小县城直接垄断了日本 90% 的棺材市场。那中国是如何垄断日本棺材市场的呢？又是哪个中国小县城呢？下面我们一起来揭开中国最牛棺材县城。时间回到2022年7月8号，随着日本奈良街头的两声枪响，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是当场死亡。无数日本人因为失去了领导瞬间破防了。而比安倍晋三突然暴毙更让日本民众破防的是，安倍晋三葬礼的承办单位是中资企业旗下的广济堂殡仪馆。安倍晋三在中国人接手的殡仪馆中完成了火化，然后举行了盛大的国葬。在解放军登陆日本之前，中国企业凭借自己的实力上演了一番杀人诛心的骚操作。估计安倍晋三要是知道之前时时刻刻向日本民众传达不要使用中国制造的他，死后的整个殡葬流程都是中国人负责，使用的也全部都是中国制造产品，就连安倍晋三的墓碑上雕刻的都是工工整整的中国字。直到此时此刻，日本民众才彻底意识到一个问题，中国人早已经在他们不知不觉当中垄断了日本国内的殡葬行业。因为东京共有8家火葬场，其中有7家都是由中国人接手的。然而还不止于此，日本殡葬业的棺材和墓碑呢，也都是中国全垄断。90% 日本人使用的都是中国进口，这可谓是对于日本人真正达到了一条龙的送走服务。在日本，无论你生前是权贵富豪、官员明星，还是平民百姓，但凡有朝一日命丧黄泉，都会让请中国人来送他们最后一程。有日本网友调侃，看来自己要成为日本省公民的日子指日可待了。之所以中国能够垄断日本殡葬业，原因来自多个方面。首先就是中国的制造业十分发达，单论工业产值已经达到了美国、日本和德国的总和之多，但凡与制造业沾边的领域都会出现中国企业的身影。反观日本国土面积狭小，人口老龄化非常严重，导致殡葬行业成为了日本的朝阳产业。自身具备发达工业体系却又具备敏感嗅觉的中国企业，在2010年左右抓住了日本国内6大殡葬企业销售股份的时机，迅速将其收入囊中，成为了日本殡葬业中的佼佼者。面对去世之后要睡中国棺材的事实，日本老年人虽然心内抗拒，却又改变不了结局，只能被迫接受。而就是这承包了日本 90% 的棺材，让人万万没有想到全都出自中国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县城里。有日本节目就记录了几位日本老人前往这个小县城进行实地考察。那这个神秘的小县城究竟是哪里呢？日本人对中国棺材的评价怎么样呢？由于时长的关系，本期内容将分为上下两集来讲解。如果你也想知道中国棺材出口日本的后续，欢迎点击右侧头像进入主页，再点击刚刚看过，查看下集精彩内容。